以后没有人跟你吵了，你会不会觉得很安静？没人跟我吵啊，怎么可能？如果没有了呢？啊？什么？没有，就随便说说。11月30日凌晨，王岳伦发微博官宣和李湘已经离婚，12年婚姻最终还是走到了离婚这一步。大家都知道王岳伦是一位导演，之前确实在导演圈中小有名气，但是不知道为什么近些年来也是没有什么大的作品。而李湘在辞职了湖南卫视的主持人之后，在投资方面也是收获不小，大家对于他们一家印象最深的恐怕就是一家三口的身材吧。李湘虽然这几年转战网络带货直播，但在娱乐圈内的地位还是比较稳的。在参加芒果哎呀好身材的节目时，在节目讨论的时候几乎没有用身材来开李湘玩笑，大家都很委婉，而且下意识的都去看李湘的脸色。在演播室里，她也是一直坐在 C 位。其实在生活之中，李湘也是女王范十足。在王岳伦和李湘的婚姻中，一直都是女强男弱的状态。李湘一直以来是一个气场非常强大的女人，不光是在事业上，在家中她也是绝对的女主人地位。记得节目中有一幕就是在早上起床之后，王岳伦就觉得热，想把空调打开，李湘就说不能开，开了他会感冒。虽然并没有动手去制止，但是王岳伦都走到空调面板面前了，还是没有动手开。最后通过抗议，决定让李湘上2楼，就能把1楼的空调打开了。李湘说那我就不下来了，王岳伦就又把刚刚打开的空调又关上了。要不你就在你的书房里开，你把那客厅的关上，爸爸。客厅我也要开。我感冒，我会感冒的。开一会儿，待会儿。那我不出来了啊。就连张亮来他们家去开门的还是王岳伦。期间李湘一直都是在客厅里，然后喊王岳伦喊成了王诗龄，让找双拖鞋。其实这就可以看出湘姐在家一般都是不怎么动的，这种迎客人的活儿不是女儿干就是老公干。李湘在这个家庭的地位就可见一斑了。在王岳伦官宣离婚的文案里，他声称自己与李湘离婚的原因是多年性格上的不合，而两人也早于7月份就分手了。对于女儿王诗龄，他承诺自身会与李湘共同抚养，依旧会对其付出全部的爱。至于他与李湘也会以朋友以及爱女父母的身份相处。看来王岳伦的这番话里充满着夫妻不成情义在的大度感。然而在文末他却话锋一转，内涵起对方来。文末说道，祝福李湘和他的意中人能白头到老，似乎是在告知广大的吃瓜群众，是李湘出轨在先的，自己才是真正的受害者。看起来官宣离婚的这一幕也是在王岳伦一时沉不住气才做出来的举动，毕竟很快他又将这条动态给删除了。而王岳伦与李湘早在今年7月份就已经分手了，但是8月份以及10月份，王岳伦多次在澄清宴会美女的传闻后，李湘也给予他了力挺，夫妻俩一副相亲相爱的画面。虽然对于这一切的真相吃瓜群众们心知肚明，但是在当事人这般举动之下，无疑也让外人没法再说什么了。就是他晚上打电话说我必须要接，一接了以后呢，只要这个电话一接嘛，当然要接啊。对，只要一接电话呢，就无论你在谈什么事儿，多么重要的事情，10分钟之内，无论你多远，必须要出现在他的面前。不是吧？那太远了，10分钟赶不回去啊。王岳伦屡次被传出轨，各种搂辣妹、出入声色场所的照片在网络上都遍布了。现如今，王岳伦居然公然内涵起李湘来，他的这种行为于观众眼里完全就是渣男之举。而对于李湘来说，王岳伦这般待自己，无疑就是一种挑衅行为。如此一来，李湘岂有不与他撕破脸皮的道理？不得不说，即便是李湘出轨为真，王岳伦再有理，经过他自身这波操作后，自身的人品在前，最终也无法让人对他产生一丝同情。只能说夫妻之间，即使不能到白头，那也要好聚好散才行。好了，以上就是本期所有内容了，下期再见。